会疏于，凡旧回向，有自力回向，有他力回向。如回自因行，去向来果，是为自力。啊，这回向有两种。啊，有自力，有他力，他力是阿弥陀佛加持。啊，回自己的因行就是自己修行。持戒布施啊，忍辱精进禅定般若，这都是自性的。啊，修菩萨行，希望将来能成菩萨道，能证佛果，这是属于自力。啊，这个里头重要的，不求人间福报，这个很重要。啊，把自己所修学的求人天福报啊，那就错了。能不能得到？能得到。你所修学的功德马上就爆掉了。啊，不求人天福报。这第一种。第二种呢，专投佛愿，不用自测力，是名他力，是非凡情回向，故也名不回向。啊，不回向的意思，不以自力，专靠他力。如是之回向呢，非凡情所能知，故称为不回向。这是净土法门。啊，如果诸位同修听到这个法门叫不回向法门，可不能把意思错解了。啊，很难得这一段把它说出来。啊，经中有称为不回向法门。有没有人修呢？有。一心念佛的人，他不做回向的仪式，为什么？每一句佛号都是求生净土，每一句佛号都是希望亲近弥陀，所以他那个回向啊，已经融入在念佛当中。我念佛不为别的，啊，句句佛号都是求生净土、亲近弥陀，所以形式上都不用了，这叫不回向。啊，一心专念呢，不再分心呢。啊，把回向也放下了，怕夹杂，怕大现场。啊，那这是真回向。大品般若云，这般若经上说的，菩萨如是回向，则不堕想颠倒、见颠倒、心颠倒。这是讲不回向的。
啊，菩萨修的不回向，啊，不回向的回向，他不做堕在想念头啊，我还想回向，我还想一个目标，想一个方向。那想，只要有想，都叫妄想。见颠倒，啊，见是见解，想是思想，啊，你还有错误的这个见解，啊，心颠倒。心还有念头，还起心动念，啊！我想着将来得到一个方向，一个目标，是何以故呢？是菩萨不贪着回向吗？菩萨对极乐世界没有贪心，对阿弥陀佛也没有贪心，但是决定要到极乐世界去。决定要向阿弥陀佛学习，虽去极乐世界，不贪着极乐世界；虽见阿弥陀佛，不执着阿弥陀佛。这种不回向，又称之为无上回向。啊，卦谱里头有个解释，凡情目之为不回向。我们一般凡夫看他都没有做回向啊。啊，而实际上呢，实际上他是无上的回向。为什么？他与性德圆满的相应，也就是自性里头没有分别，没有执着，没有起心，没有动念。啊，他虽然天天念佛，天天听经，天天读诵，天天念佛，心地清净，一尘不染。心里有没有求愿呢？有求愿，不要行事。有求跟无求不二，有念跟无念不二，这个人契入三昧的境界，啊，不是一般凡夫能想象得到的，不但六道凡夫。对他不了解，四圣法界也如是。啊，十法界里面的声闻缘觉菩萨佛，啊，这种念佛也是四种念佛里的实相念佛，真实功德。我们看下文，盖净土是他力法门，啊，是得阿弥陀佛本愿威神加持的法门。弥陀六字洪名，于一尘愿海，均是他力。啊，是阿弥陀佛加持。南无阿弥陀佛这六个字，阿弥陀佛用这种方法，啊，智持名号的方法，戒引
十方众生啊，能信能愿肯念这句佛号，跟阿弥陀佛就有缘，佛度有缘人啊。一尘愿海是极乐世界，极乐世界是阿弥陀佛一尘愿海的成就啊。怎么成就极乐世界？四十八愿成就的是四十八愿变现出来的境界这都是他的仅靠佛愿完全靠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发四十八愿，我们自己也发四十八愿，自己愿跟佛愿完全相应，回向往生，是为无上回向。与阿弥陀佛同心同愿同德同心啊，这些仪式统统可以放下，这就是佛法当中所说的佛法重实质不重形式，形式完全可以不要啊。